大家好，我是吴医生。胃癌作为常见的消化系统恶性肿瘤，很多时候早期诊状隐匿，但借助专业的检测手段，我们仍然早期可以揪出它的踪迹。今天我就跟大家详细讲一讲胃癌的征兆、早期识别方法以及预防要点。首先，什么是胃癌？胃癌来自于胃黏膜上皮细胞的恶变，它跟饮食习惯、幽门螺旋杆菌感染、基因等密切相关。早期胃癌往往悄无声息，不通过胃镜、影像学等检查，我们很难精准地发现它的蛛丝马迹。那么胃癌可能会有哪些症状？这里面有几个关键点需要牢记，比如持续不断的上腹部饱胀、腹胀、腹痛，或者餐后饱腹感逐渐加重，食欲减退超过2个星期以上，这些都有可能是早期胃癌发出的预警信号。尤其是症状持续超过几个星期，还伴有体重减轻或者大便隐血阳性，一定要高度警惕。此外，某些体征也需要重点关注。胃镜检查如果发现胃黏膜存在不规则的糜烂、溃疡或者肿块，影像学检查提示胃壁增厚，这些都有可能是胃癌的早期表现。当病灶边缘呈现不规则形状或者异常增生，它的恶性程度直线上升。很多人好奇我怎么早一点发现它，实际上大多数病例只能通过体检或者胃镜筛查偶然发现，这意味着很多人可能在不知不觉中就已经得了胃癌。但如果肿瘤体积比较大，可能会导致一些症状，比如反酸、嗳气、轻微腹痛，甚至吞咽困难。如果你有以下几种情况，胃癌的风险相对更高，比如长期吸烟酗酒，长期吃腌制品或者高盐饮食，有幽门螺旋杆菌感染史，家族中有人得胃癌，或者年龄超过40岁。一旦出现类似情况，建议早点到医院做一个胃镜，必要的时候做病理活检，明确一下。说到这个地方，大家是不是有点担心？先不要慌，早期胃癌往往通过胃镜可以清晰查别，只要及时随访、定期检查，许多早期病变是可以精准发现并且有效治疗，从而避免发展为晚期胃癌。那么发现自己的胃不舒服或者有异常，我们该怎么做？首先，如果有异常症状，尽快做胃镜，发现可疑病灶，医生会根据病灶大小、形状以及病理结果来判断是否需要短期随访。如果病理结果提示良性非腺瘤性病变、小型病变，每1到3年随访；如果是腺瘤性息肉或者可疑增生，那么需要3到6个月复查，具体按照医嘱进行。如何避免过度治疗呢？有些胃部病变，像轻度糜烂良性息肉，可能多年都不会有明显变化。因此，除了定期检查，医生和患者需要共同权衡治疗的风险与获益，避免不必要的手术或者过度干预。不少人会问，我该怎么守护我的胃部健康？我需不需要经常做胃镜？这个因人而异。如果你属于高风险人群，比如说感染幽门螺旋杆菌、有家族史，定期做胃镜很重要。如果没有症状，但不确定是否为高危人群，不妨和医生沟通一下，制定个性化的检查方案。随着现在科技飞速进步，胃癌的诊断愈发精准。现代胃镜技术融合分子标志物检测，可以更早发现病变。人工智能技术也在助力医生更准确地判断病灶的性质，极大地提高了诊断疗效。最后，无论当下有没有症状，健康管理始终是重中之重。比如保持健康饮食，少吃腌菜、烧烤，戒烟戒酒，定期体检，特别是筛查幽门螺旋杆菌，并且及时治疗。如此一来，就能大幅度降低胃癌的发生风险。今天的科普就到这里，我希望大家可以从里面学到实用的知识。关注我，健康不迷路。我是吴医生，我们下期见。